这里是世界上现存规模最大的生土建筑群之一，喀什在汉代就纳入了中央政府管辖。如今喀什老城并非只是历史的标本，仍有22万维吾尔族居民在这里世代生息。一条深巷里，刚从日本回来的江上鹤也牵着孙女阿丽米热穿过老城去街上买馕。江上鹤也会说一口流利的维吾尔语。20年前，他来喀什旅游，结识了现在的妻子麦和普莱提。麦和普莱提是维吾尔族，从小在老城长大，和江上鹤也生活多年，也养成了喝咖啡的习惯。他们用咖啡就着馕吃，这吃法在喀什恐怕独一无二。在喀什生活了多年，江上鹤也已经完全融入了老城生活，成为了一个地地道道的新疆人。打扫房间时，麦和普莱提翻到了满满一箱的老照片。他恋爱处这个照片，他照的，世界上最漂亮的丫头娘生。麦和普莱提年轻时经历了一次失败的婚姻，拒绝再谈恋爱，自己带着孩子生活了许多年。北京时间12点中午下班，晚上是吧？走路他在的时候送我了，送房。几个月这样子过了，然后他们，我给爸爸讲一下哪行钱我来，然后我们两个结婚的那样子说好，说好了以后，他走了，走了以后，他拿行钱问起来了，结婚了。온떡구치를부르고약온섹스브라이덤도예온이했더만바터를도구르고마시카마当时与外国人结婚遭到了许多家人的反对，麦和普莱提与江上跑到了乌鲁木齐的姐姐家，在那里领了结婚证。之后的将近20年里，两人在喀什和日本横滨度过了很多甜蜜的时光。
但因为在两个国家工作，真正相聚的时间很短。不在一起的时候，就只能靠写信倾诉相思。他们嘛，心里面有啥话吗？就爱你，我爱你说，他就经常对我那样说嘛。回到喀什，让江上鹤也挂念已久的，还有这些老城的美味。老两口带着阿丽米热，一连吃了好几餐拌面和抓饭。阿丽米热是个聪明的小姑娘，江上先生每天下午给她上日语课，她已经学会了不少单词。孙女阿丽米热完全由麦克普莱提一手带大，虽然和江上鹤也没有血缘关系，但是在她心里，麦克普莱提和江上鹤也是他最亲的。直到江上回到喀什，麦和普莱提的哥哥家里做了一顿丰盛的晚饭。麦和普莱提刚认识江上不久，就把他带来见自己的哥哥。原本担心家人的反对，没想到江上和哥哥也成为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有亲人的地方就是家，无论在哪，这里是麦和普莱提和江上鹤也心中最牵挂的地方。老城层层叠叠的房屋，迷宫般的街巷，
留存着他们最美好的回忆。假期结束了，江上鹤也要回日本。这个时候，阿丽米热却发起高烧。相聚的时光总是匆匆而过，这样的分别不知经历了多少次。麦和普莱提陪着江上走出他们熟悉的老城。他们的生活有幸福、快乐，也有不舍和眷恋，犹如这丝路上的古城，没有一天丧失过对生活的热情。